你跟春桃说，没有完全痊愈不能下床，要好好养伤，这是命令哦。知道了，小姐，你就是心疼他，毕竟春桃已经没有家人了，她只剩我们了，我们得对她好一点。是啊，春桃也是命苦，小姐，此生遇到你还真是我们的幸运呢。此生遇到你们也是我的幸运。曾经也有这么一个待自己真心的丫鬟，只是后来在那场背叛的战斗中死无全尸，自己是重生了，可是她呢？小姐，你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只不过是想到了一些往事罢了。或许她已经重新转世投胎了吧，若是有缘必定还会再见。小姐，翼王府的公子郭岩求见。郭姨，他过来做什么？燕莲脸色一沉他说是想见春桃。将他赶走就是了，那个渣男没资格见春桃。是。小姐。管家，等等。小姐，还有什么吩咐的？老管家，你这咳疾有多久了？多谢小姐。我这是老毛病了，每到秋季总会咳一段时间。燕离闻言取出银针，直接给了老管家一针。老管家瞬间觉得浑身舒畅了，